们那个人生啊，眼前里嘞，文章那个中午呀，分大起来，要见那个女人呐，她低调嘞，眼前那个红梅呀，穿腰皮嘞。几个那个老妹呀，更聪明嘞，我们那个才是呀好良心嘞。我见那个他们呀来做嘞，他们那个像鬼呀不像人嘞。老妹那个眼睛啊不高的嘞，好人那个坏人啊看不起嘞，你不那个小心啊挨打了嘞，没到那个山边啊来分离嘞。那个木匠呀的照进来，天天那个跑来呀溜走人嘞。晚上那个采访呀尽管睡嘞，一到那个男人呀可破万嘞。建筑呀，看嘞看嘞，山中那个白草呀，是叶山嘞。我和那个阿妹呀，有缘分嘞，不能那个美人呀，别看完嘞。天上那个角度啊，月亮。天中那个自由啊，水最快嘞，世界那个自由啊，我在前嘞。你也那个地盘啊，很有心嘞，难怪那个我们呀养的满嘞。养的那个地盘呀，我心焦嘞，他们那个也是呀，欢迎嘞。天上那个柳树呀，月亮明嘞，地上那个柳树呀，我心情嘞。妹呀，100岁嘞，给不那个弟弟呀，连别人嘞。你讲那个阳痿呀，也可以嘞，两下那个跟你呀，不去死嘞。大人那个江山呀，有个。工厂啊，是你
到媽祖。所有那個人搖啊，你就搖嘞；所有那個不搖啊，了媽祖嘞。天那個的美呀，若是我嘞，心中那個不在呀，有個大嘞。阿哥那個心中啊，最一定嘞，難得那個地方我要家嘞。我想那个跟对呀，你要来嘞，别人那个想要啊要回个嘞，分享那个我们那都要他嘞，要你那个记得呀也难不嘞。這間那個感謝呀，我接生嘞，我把那個野味呀丟過邊嘞，我有那個幾個呀，我老貴嘞，見來那個來看呀，也見嘞。這回那個苗山呀，苗得多嘞，難得那個來看呀，我用過嘞。地道那個地道呀，回家個嘞，江北那個買水呀，藍白河嘞。几个那个阿哥呀，嘴巴尖嘞，人家那个不屑呀，我都屑嘞。我那个唱歌呀，怎么叫嘞？即使那个灯笼呀，我身边嘞。他們那個就是呀，二手